Hello， 各位观众老爷们，大家早上好、中午好、晚上好，我是狗头奇。那今天给大家带来这场美国 SCR 2018的比赛，对阵的选手呢，由来自美国的 Toy 对阵日本的福吉牟拉。那 Toy 在近期的一个表现当中还算是不错的，美国的一个小积分赛上面，我记得当时是杀进了决赛还是四强。那对他的这个名字我是有印象的。相比起之前的像 LPN Padoy 来讲，他的将军应该是打法上面相对要比那些人更加有灵性一点，但毕竟有锦皇这些人在啊，他的这个名气肯定是大不过那些人。这边这个清泉打得很有灵性，对手是抢清脚的一瞬间插中了，然后直接复合剪刀脚重拳捅一下，然后选择不动在这边回空。福吉牟拉的这个反应，哇，但是这个 VT 第一下丢中以后，福吉牟拉没有打中，然后只能是等着飞镖回来的时候再跟对手来一次。那 Toy 在这边是选择直接交 VR， 起身时候抢头把对手关进板边，哎，想用剪刀脚去追，但是刚才那个距离的话有点逼近板边，福吉牟拉选择的是用轻脚直接去跟对手抢。那现在是压板边看一下，哦，福吉牟拉直接选择一个大侠去飞出来了，那还是没有出板边 ，VS 推一下，我、这边厚厚躲掉了将军的剪刀脚，但是因为自己也处于一个硬直状态，没有第一时间去还对手。那现在福吉牟拉这边有手上的第二发 VT， 对于 Toy 来说，他的压力相对会更加大一点，自己没有 VT 这样一个支撑，只能是通过防守交 VR， 这边必须要交，再走一个逆向，哎，福吉牟拉这边是连招的 TC 没有打上第二段，最后是打中一个中段，托伊在这边防守压力巨大，自己因为没有 VT 的情况下很难对对手完成一次斩杀，对手最后一些血量自己如果单纯的从正面去攻的话，那不断的会放破绽给对手，自己很容易当场暴毙，所以选择的是防守。那防守的话，福吉牟拉的进攻很容易可以洞穿对手。再一个下，哦哟，这个落正好的头顶，托伊这边是看不清楚对手的一个阵地。中拳定板边，哎，中拳直接顶出来以后开 V 烧火，再走一下，直接选择踩头再压，选择逆向命中了，这边选择打一个大伤害的连段，哦，刚才这个有点凶，他是在对手起身以后，然后做出拆头动作的一瞬间前前，那这样就等于是避开了对手的一个拆头，同时完成了一次反击。那这样这个 Toy 刚才这一手进攻打的还是比较亮的，但是这种东西也不能多用。飞镖，现在两边都是两个资源量，但是福吉牟拉这边是有一发 VT 捏在手上，这边协同拳中了，哦，这边是突然选择了一个 EX 的低空派身，这个东西可以打一个中段，但是正常来讲一般别人很难吃啊，我觉得很少会有人反应不过来这个，协同拳命中。现在血量上面是大幅度的领先，福吉牟拉有没有机会去翻这个盘？我觉得很难了，真的很难了。好了，最后一个 VS 收招的时候被 EX 剪刀脚直接穿中了，没想到福吉牟拉也会败在将军的手上。之前锦皇碰上福吉牟拉都不敢上这个将军这个角色，一般都是会上 RBK。可以的，我觉得今天这个 Toy 打的还真的是不错，他在拉这个重拳的位置做威慑做的还不错，而且频繁的把对手引诱起跳，唯独一个败笔就是对手起跳以后并不能把对手截下来，重脚又康到了。 Toy 这边选择拆头，刚才的胜利给他这个还没在胜利的喜悦中反应过来，被福吉牟拉一波直接干翻了，哇，这边清脚以后骗一下，直接往后一拉一个下中脚，直接打掉对手一个拆头，后在这边已经是没得选了，跳中脚，哎，这一下还不错，直接选择把对手放倒，那这样子下中脚拉一个波，再用剪刀脚去追，追不上。福吉牟拉这边是开始控自己的距离，保持在对手的一个协重拳范围之外，不要让对手轻易的出手。好的，那托伟这边抓得很准，对手受招的一瞬间一个协重拳先压过去，这一方面需要反应，一方面还需要直觉。 VT 下中脚下来二八直接踩掉，福吉牟拉的行动被看穿了，再一个头中拳，然后中脚没有打中。我终于发现 Toy 的强大原因了，因为他是绿的，
我看出来了，这老兄选了一个绿帽子，强者的象征，王者的标志。头一发，然后 EX 飞镖中拳再压进板边，现在协同拳直接在板边就协同拳出来吗？哇，头一是一个很大胆并且很有想法的选手。哇，刚才这边下轻拳是先用 EX 剪刀脚，对手跳起来以后下轻点再把对手点落，还不错刚才那一下，不过浪费了一点资源，不过至少没被对手打就不错了。这边是烧火以后直接选择协众拳去压对手，没有去做责，防得不错，在这边什么动作都没有做，耐心的防住对手，对手把这个距离再一次拉开，应该是准备要找机会去单发确认了，只要飞镖中一发都会当场暴毙。那现在果然啊，我还没还，哎喂，什么情况？这辐射乱没中啊，最后还是接上雷打。那我把刚才这个情况再跟你简单讲一下，托伊他面临一个什么样的问题？辅助木兰丢飞镖以后可以确认打 CA， 那打中以后就必定会死，对不对？但是辅助木兰这时候很坏，他把距离控好，然后我丢飞镖，我时而不丢，我时而补一发飞镖。我补一发飞镖的时候，如果说你托伊不上去阻止他补这个飞镖，你就不断的在这个会吃飞镖加 CA 的这个循环之下不敢动，这就是一个最简单明白的问题。所以托伊必须要有所行动，他都不能选择等对手过来，对手绝对不会过来。TC 一套又来了，这个跟刚才开始的第一灯非常的像，托伊抢中了轻脚，那现在轻拳接烧火下来再压。那这边轻拳加上自己的 VT， 因为现在托伊没有 VR， 在这边是没有办法处理对手的这一发 VT。好的，最后是一个跳中脚。自己在需要翻盘的时候开出自己的 VT， 同时也就失去了去针对对手 VR、这个 VT 的能力。这个是一把双刃剑，你不知道这时候到底怎么选会比较好。防住对手中段，选择用一些普通攻击把对手距离拉开。好的，现在伏击木拉进板边，但是还没压中，直接被丢出来。EX 要中了一套 TC 下来以后跟上一发头，协同拳把 V 开出来了，再一套压制以后再往前追吗？现在选择把 EX 波放出来，手上的 VT 已经一点点流逝了，自己的胜利也已经越来越遥远了。 VT 没有的情况下，在这两个资源支持下应该是没有办法带走辅助了。烧火以后怎么说，现在已经是到了托伊的最后时刻了，应该没有什么太大智慧了，要翻盘几乎为不可能。以辅助木拉的这种战术执行力，他没有任何机会可以靠得过去，没有办法。进板边了，轻拳抢中，自己的血量越来越少，这边最后的机会，这个压板边不能让对手出来，出来的话就没了。啊，出来结束了，直接选择带 C。好的，游戏结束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这场比赛呢，也就到这边了。非常感谢各位观众老爷们的收看。当你看到这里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看完了整支影片，恭喜你正式成为了一名具有国际眼光的国际型观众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。如果你不喜欢我的视频，那你只能是喜欢我了，对不对？那就更加要订阅我的频道。